高调要点歌，咱这个啊头家罗主，吼，咱高调要歌，头家罗主吼，一年一度啦吼，咱拢总每年，下咱这个可能是要吼，啊，你甲咱的演出的当中，会甲咱挂新的，下咱这个头家罗主来个关心，所以下暗吼，咱的头家罗主关美年度吼，就是下一日的，咱高调要开开播，哦，高调要播新的头家罗主吼，啊，咱的戏主大家注意一下时间，即马差不多吼，5分，5分，差5分哦，哎，啊，咱话时间有准呢。 我拢总对我时间无准安尼吼，因为我这品牌到摆一定的品牌到，哎，啊来来来，咱即马是8:25啦吼，搁3:5分要播头家罗主，哦，咱9点准时来甲开播，啊，等下吼差不多，接近9点的时阵，我来搁播上一摆，对，哦，到接近9点的时阵，我搁播上一摆，啊，即马有听到人吼，甲无听到人讲安尼，咱9点要来开播吼，哎，即马继续安排。天上白的，咱这个国语歌曲。 好，来，咱新年的幸福女孩邀请你刘素和平共同来跟咱做欣赏。